与中森明菜同期出道的日本80年代人气偶像枯志荣美，现年52岁的她去年发现舌头下方长出白点脓包，原以为只是一般嘴破，没想到这伤口一直没有痊愈，甚至开始出现硬块，说话、吃饭都有疼痛感。到医院就诊后才发现是罹患口腔癌，且已是第4期。枯志荣美日前在节目《中居大师说》表示，去年7月左右，她的舌下出现类似口内炎的脓包，一开始以为是服用类风湿性关节炎药物的副作用或是一般的破洞，心想吃了维他命和擦消炎药就会好，后来症状始终没好转，连说话、吃东西都相当疼痛，就医后才确诊是罹患第4期口腔癌。22日，她进行手术，切除60%的舌头保命。枯志荣美的老公昨晚更新他的部落格表示，长达11小时的手术，在耳鼻喉科、口腔外科、整形外科的医师协助下顺利结束。除了切除60%的舌头与左颈淋巴癌细胞，也取用部分大腿肌肉组织作为舌头重建之用。他也感谢所有医护人员的协助，今后将陪伴他进入长期复健。